蒂和马林呢是2004年雅典奥运会的男子双打的冠军。今天这场比赛呢，等于说是马龙和张继科来冲击奥运会的这对冠军。马龙和张继科，虽然马龙呢是世界锦标赛的团体冠军，目前也是主力队员，但他的年龄和张继科呢，一批的选手都是88年出生，可能在有一段时间啊，这个张继科的技术状态啊，包括他所受的这种重视比马龙还要更高一点，因为有些运动员在这个成长的过程当中，他也会遇到一些挫折和困难，同时呢也要看他的机遇和提供很多的机会来锻炼自己。因为这次卡塔尔公开赛，可能有很多的球迷朋友会关注，因为在上周的推特公开赛当中呢，老将白俄罗斯的萨姆索诺夫是连续战胜了中国3名主力，先战胜王浩，然后是马龙，最后决赛是4-0就胜了陈启，使中国男队呢也陷入了一种尴尬的局面，毕竟是在奥运会之前。那么这次卡塔尔的这个公开赛啊，可以说无论从单打还是双打，中国男队是给了我们球迷朋友和观众朋友一个满意的交代。林志刚，你原来和马林都同在广东队这个打全国比赛，你对马林是一个什么样的印象？马林是一个非常有天赋，而且呢是属于打球是喜欢动脑筋的一个高水平运动员。你当时可能他和你打广东队的时候还是比较年龄比较小的时候，对，当时也表现出来这种极高的天赋了。对，从小就能看出来他属于那种非常有天赋的。那我们经常说的这个星象，可能有些选手从小大家一些专业人士一看就非常有希望能够成才。好，我们来看一下这场男子双打的比赛。对于马林和陈启来说，像在这种公开赛上争夺像双打的冠军啊，可能单打的分量更重，如果争夺双打呢也成了一种职业，就是说可能大家所想的都是在奥运会，就是奥运会上真正能够体现那种拿到冠军之后的荣誉感，那种兴奋感兴奋点。但普通的比赛像这种公开赛，它积分也很高，当然跟世界排名啊跟奥运会都有着一些密切的关系，所以运动员也非常希望打好。今天下午我们也是转播了王浩和张继科的比赛，好球。这个球啊，男运动员退到中远台以后啊，步伐很快，你看陈启是等于已经是百米冲刺都过来了，这球呢差一点没救着，已经是脱离了那种乒乓球的专业步伐。平时吧，中国队的训练不光是练技术，而且呢练身体也练得挺多的。我们经常开玩笑，就除了田径队以外，我们都叫田径二队。田径二队，对，因为对于男子运动员来说，身体的素质要求可能远远要高于女运动员。对，他需要力量，需要速度。好球！陈启侧身，用招牌式的正手抢拉。这球马林也很聪明，突然变化，他也没有去侧身，反手回了一板短。
大家看到的是陈启和马林的在前面比赛当中的一些情况。那么陈启马林呢，在半决赛是胜了韩国选手朱世赫和李廷佑，比分是4-0。当然这4-0我想林志刚也不奇怪，因为朱世赫和李廷佑啊是翘脚，等于一攻一消的打法，这个是很难配的，尤其男运动员。马龙和张继科呢是4-3的比分胜了胜了王浩和王立琴，进入到今天的决赛。好球！林志刚现在看来四个选手他们的中远台的回合都特别多。首先一个，他们就是因为在队列里头打的都很多，非常熟悉。另外一个，确实是现在男子的那个乒乓球的发展很快，就是说这种中近台的，包括中远台的那种连续拉跟跑动当中的大范围的反拉啊，都是来回比较多，而且呢质量都是比较高的。马龙和张继科两个年轻选手吧，现在都也不管什么奥运不奥运冠军了，就上来就拼。但是他们也有任务，他们可能也要为奥运会的这个运动员啊制造一些困难。确实也是。马龙和张继科呢是首次搭档，值得称赞的是呢，在四分之一比赛4-3淘汰了新加坡的高宁和杨子，半决赛是力克王立琴王浩。第一局的比分呢是11-9，马林和陈启呢是取得了第一局的胜利。我们请世界冠军林志刚为我们做一个简短的点评。第一局是马林和陈启上来呢，前半局呢就是控制的比较严密，然后没给这个两个年轻选手呢制造出很多机会来，所以呢基本上在前两百名已经结束比赛了。但是呢后半局以后呢，这两位小将呢就改变打法，就前两板都比较主动了以后呢，形成对拉啊反拉这样的话呢，他们不是显得很下风。另外这次比赛小将张继科呢也体现了他在双打当中的天赋啊，他在上一站比赛当中呢是和陈启配合，也就是在科威特的时候和陈启配合获得亚军。当时男子双打决赛呢是张继科、陈启负于了王浩和马林取得亚军，等于两站公开赛男双的决赛张继科都进入到了决赛。
观众朋友，您收看的是国际乒联职业巡回赛卡塔尔公开赛男子双打决赛的直播。从这局开始起，这两名小将也是从台内球啊，包括啊上来的第一板拉呀，都是加快了速度。因为从不管从经验呢、实力来说，肯定是马林跟陈启啊是比他们高一筹的，所以他们如果是不是这么打的话，他们没有很多机会可以取胜。另外刚才啊我们也说到，虽然可能从双打上像张继科这样的运动员他没有奥运的这种任务，但是作为这种大赛之前啊，整个队的整体训练实力和他的对抗力是非常重要的，也就是说你的主力队员是否能有这种高质量高水平的对抗啊，如果有对抗之后呢，能够使这个大赛啊在备战的时候更加的这个有实战性，更加完善，多给那个奥运选手制造难度，完了这样才能在奥运会如果遇到困难的时候才能及时的能调整，这样他会对参赛选手来说呢无形当中是一种更多的磨练。现在比分是6-4，发球的是张继科。好球，非常漂亮。这两个球，马林连续的两个侧身，一个撇斜线，然后呢非常聪明。这球我们来看撇斜线，这个球板呢它是可以调整的拍型，我可以压一点，可以仰一点，刚才马林呢是撇一点，这撇的时候呢可以拉出这个外斜线的弧圈球，如果勾一点呢可以拉这个往内勾的一些弧圈。好球，好的，漂亮！马林又拉了一个。马林这个拉球啊，是没有勾也没有撇着拉，而是最正规使出了全部的力量来拉这个球。第二板摔倒的情况下还把球拉了。对，第二板是这个步伐没到位，但是脑子到和手到了，这个球照样可以拉过去。那陈启他的双打就是好，因为陈启他相对来说反手的实力可能综合能力没有其他发球啊正手那么强，但是双打当中呢体现不出来，因为双打你只负责一板球，这板球当中你反手还是跟单打相比你的难度小多了，单打为什么会体现出你的综合的相持能力弱一点，因为你它是有连续性的，我一板两板能打，第三板可能我就会出现，如果基本功不扎实或者在这个感觉上差一点，你还会出现问题。对的。那比分是9-8。漂亮，这球陈启在不是很到位的情况下，还是把球拉上台了。
好球，陈启的反手调打直线，11-9，这样陈启和马林呢在前两局就以2-0领先于对手。好，我们继续为您带来这场男子双打第三局的比赛。马龙发球，林志刚，你觉得在第二局啊，马林和陈启是赢了2分，你觉得这个赢在这个哪个环节？他主要是利用自己的前三板，然后呢速度要比那个马龙和张继科要稍微略快一点，所以说呢他打开来回的时候呢，他们是主动打开的，不是被动打开的，所以在相持当中他们就占了上风。没错，中国运动员呢在国际比赛当中啊，自己和自己的这个交手啊是比较多的。那么从观众的角度，可能有时候看这场比赛觉得都是中国运动员，但对于每个运动员来说，就是每一场球他都必须要付出这个充足的一个准备，所以这也是对运动员的一种要求。你比如说像马林这样的老运动员，他想随随便便的去赢一场球就不可能，他每一场球他必须他拿出他100%或者80-90%的这种能力才可以赢得比赛。那如果说他今天我想稍微舒服一点，少拉一点，少进攻一点，这个靠搓一搓防一防去赢得比赛，那是不现实的。对，所以每一场球呢，我们的运动员还是在尽100%的努力来打这场比赛。张继科和马龙的球呢，马龙的正反手比较均衡，张继科呢是反手的力量出色。现在比分是4-6，马林发球，陈启抢拉。这个球啊，对于陈启来说应该是一个机会球，对，非常好的机会。但这个球呢，对方搓的比较转，陈启拉手拉的晚了一点，所以等球往下掉的时候才起手拉，有时候就会显得时间比较晚。这球也是张继科在得到了一个机会球情况下拉岔网出界了，比较可惜。好球，这是一个难度很大的一个球，陈启呢是倒地。你来看马林首先是也没了重心，陈启是倒地之后啊还把这个弧线造得特别好，能够坐在地上拉这个球来得分也是很不简单。
这个球张继科呢是推到中远台想反拉，但已经没有特别好的位置，重心也没有站稳，所以这个球很难保证命中率。8-9，马龙发球，马林摆短，好的，这球是陈启呢一个虚晃，但没有进攻。对方的对方以为这个陈启要进攻，但是突然他又变了一个动作，就是摆短的动作改成。这是一个随机球。9-9。马林抠得很细啊，对，越到这个比分的最后越能够把住关。双方打成了10-10。好球，这球因为摆短呢摆错了台，被对方抢拉，陈启没能够防住。林正刚，现在好像双方都在斗这个短球。对，因为呢有的时候啊你控制不好了，容易绊住台，让对方直接就拉死，或者说在没有机会下你搓板长撇一板长啊，对方已经在等着拉了情况下，还不如再回转。所以这是一个矛盾点，在双方摆短的时候又不能不连续摆短，就连续回短，那么一回短呢就会出现这个手上一紧张，这个摆短就容易出台。如果不摆短，面对搓长，你要调打能力不强就得搓长，一旦搓长呢显然肯定是被对方抢拉抢冲。这样在前三局呢就打成了2-1。这局比赛林志刚，这个马龙和张继科好像这个发挥啊，在场上的激情比前面要更好一点。好一点，另外一个他们现在战术又跟那个前两局又不太一样了，因为现在从刚开始的前半局主动的调打，然后改为了就是说斗短球，这样的话呢他在打开来回的时候，他们并不占上风的情况下呢，就主动的先从短球打起，不主动先开始打来回了。这样的话，可能对他们来说，目前这种状态应该是稍微有利一点。对，刚才我们看到张继科和马龙连续摆短。我们来看第四局。林志刚，我记得卡塔尔公开赛一般
中国队都会派去非常强的这个主力阵容。一个是卡塔尔公开赛呢，在所有这些年的公开赛当中呢，它的奖金是比较高的，对，它的积分也高，就是比赛的规格高，确实。但我记得有一次非常有意思，就是女子的比赛，卡塔尔公开赛是在前几年的时候，就是那时候卡塔尔在女子比赛当中是不允许穿短裤，就不能女运动员不能露腿，只能穿那个中裤或者是长裤都可以。当然到后来去的时候，再去卡塔尔的时候就不需要了，女运动员就可以穿短裤。当然可是也是这个国家和地区的这种风俗，对，但是对运动员来说就非常不习惯，因为平时都是穿短裤比赛，已经习惯了，所以需要一个这种调整吧，需要一个过程。好球！现在看来，林志刚这个陈启和马林啊，的确是相对比较上风的。这场球还是有着比较明显的一点优势。是这个双打比单打这个变化还要多，因为两个人的变化比一个人变化还要难，而且呢，你不是在每个球变化情况下呢，很容易就是被人抓到了机会。你看这个第四局的前半局，然后马林和陈启对吧，就改了，就不斗短球了，上来主动的先挑，然后先拉，这样的话呢，不给对方造成一个控制的这种感觉，主动去进攻，然后打起相持，他们还占上风。对，因为陈启的杀伤力很强，所以大家都在盯住陈启来控制。当然马林呢，他的连贯性比较好，所以他在抢拉之后的连续补板。很多话都能说在一起，会使这个技术啊，从思想的这种进步的速度上会更快一些。对对。好，我们继续来看这场男子双打的决赛。Game, Chinky and Melin, 11-5. Chinky and Melin lead 3-2. 那这样，陈启和马林呢就拿下了第四局，前四局打成了3-1。这一局比赛吧，主要是马林和陈启啊，就从前三档加快了速度，然后造成马龙跟张继科呢，就是说前，因为他们的短球没有马林跟那个陈启啊这手段那么多，所以说呢，一旦就是说让马林和陈启知道短球不好打的时候，他们已经主动就是说被他挑打呀，快逼长啊，就撇出去以后尽量形成相持，他们是上风的，所以呢这里头的技战术变化是非常的快的。而且马林和陈启啊，他摆脱这种困难在场上的这个变化，在场上摆脱能力是非常快的。前面在第三局当中啊，是因为短球的控制上面使这个陈启上不了手，但这局呢已经不存在了。好球！马林的侧身抢拉斜线。哎，林志刚，你觉得马林这个发球啊，从动作上来看，他的这个发球还是比较正规、比较普通的一种发球。你原来跟他肯定也教过很多手，你觉得他这发球好接吗？马林的发球在双打。马林的发球，他就是说比较属于中规中矩，但是呢，他的弧线发球来说比较低。就是说不给你创造一些机会，比如说你能看出来球高了，你能挑啊，
如果太低啊，有时候不注意了，发太转了也会犯出台。它基本上是属于那种比较稳健的发球。没错，这个双打的发球呢看似简单，实际这里面有很多巧妙的东西。另外呢，双打发球的难度其实比这个单打还要难，因为你是站在这一个位置上，而这在规定的一个区域里面，你必须要发出一个很高的这种质量，就是我必须要达到一个让对方在接发球当中无法进行发力调打，对，或者进攻。哦，漂亮，非常漂亮。在马林发出台的情况下侧身反拉了一个，这个球我想陈琦也是在判断当中，到最后啊他还是坚持正手的发力。这个球其实从常规的这个出手来说应该是防御的，对，不讲理的打法在比赛当中时刻存在。从前面这个第五局这几个球来看吧，现在大家的变化又有其他的新的了，因为呢，现在开始咱们都已经不斗短了，都开始就是说啊，先调打或者说逼长了，然后呢，乒乓球确实是瞬息万变，变化确实是非常的多，让你感觉有的时候如果真是一不注意的，真是应对不及，对。现在在开局啊，陈启和马林已经是大比分领先了，6-1。就马林跟陈启的明显的就是那个比赛经验要比马龙跟张继科要丰富的多，再就是说没有机会的情况下形成中远台对拉的话，他不勉强发力。现在已经到了赛点，3-10。陈启和马林不愧是奥运会的男子双打冠军，实力超群。这样陈启和马林呢就获得了卡塔尔公开赛的男子双打的冠军，他们也非常开心。那么稍后请您继续收看体育世界，在体育世界之后呢，我们还将继续为您带来国际乒联职业巡回赛卡塔尔公开赛的决赛。